你知道吗？你这些天走了以后，我的生活全乱了。你走了之后，我连早餐都没有吃，每天都会想着你。不管古纳芬说了什么，我以后跟他断绝来往，以后我不再是你的老板，我要做你的女朋友。我真的很喜欢你。不要再次拒绝我好吗？你已经拒绝过我一次了，我们把钱还给他，以后我们俩一起共同努力好不好？答应我好吗？婷姐，我觉得我配不上你。我什么都不懂，我只是一个司机，我只能负责接你上下班。这个不是最重要的，只要我们两个是真心的，能好好过日子就行了。你不要再去顾及了好吗？答应我好吗？相信我，我以后也不会再跟那个古大芬来往，一切都不会，不要再有任何的顾忌。你喜欢我的什么？我喜欢你的单纯，我喜欢你的实在，很会照顾人。